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王美的晨间博美狗时间。博美狗，你开心吗？你知道今天我们要来做什么吗？你知道之前我们都拍什么 vlog 啊？那无聊，拍什么 prank 啊？干嘛去整别人啊？那太无聊了。今天我们要干嘛？我们要好吃的，好吃的就是什么？啃鸡鸡，你知道吗？最近他们出了一个新的套餐，叫做鸡鸡套餐，应该不错哦。嗯，我们先来看一下里面有什么东西。哇，打开之后，你看里面都是，哇，这个大骨，这个大骨真的太棒了。你知道这个叫什么吗？以我专业看来，这个是第三转节。第三转节英文怎么念 ？Third trochanter。Third trochanter 怎么拼呢？哦，不知道，不重要，反正它好吃就好了。你是不是想吃？想吃吗？我为什么要给你吃？这是人类的食物，不可以偷吃，知道吗？啊，真是的，我就先好好享用一下。算了，先放着好了，我们先不要吃。那现在来做什么呢？我想一下，我突然想上厕所，所以我们10分钟之后再来拍个影片。那我先把这个放在这里，我去上厕所，然后再见。不可以偷吃，知道吗？不可以偷吃哦，我把它盖起来，不可以偷吃，不可以偷吃哦。是。Tomorrow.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王美的直播时间。今天呢，王美想送一首音乐给大家听，你说好不好呢，伯伯？伯伯，你怎么了？伯伯，你怎么了？伯伯，需要带你去看医生吗？算了，我还是先演奏一曲好了。伯伯，你怎么了？让我带你去看医生吧。各位，今天的直播先暂停了，我要带伯伯去看医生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加留言，拜拜。Later。不是，我这个伯伯啊，他有点问题，可以帮我帮他挂个号吗？你的名字是？我的名字是 Ovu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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对对是，就是狗狗的名字是大拉蹦巴板特北迪布多比鲁伯，简称伯伯。伯伯。帮你挂号，再等五个小时就好了。5 hours later。我上次和达拉崩巴贝多随便进来啦。走了，伯伯，护士在叫我们了。走了，我们去看医生喽。不会紧张吗？医生一点都不可怕哦，只会咬你而已。走了。医生，你可以帮我看一下伯伯他怎么了吗？哎，是伯伯吗？医生，伯伯啊，他自从吃了肯基基之后，他就怪怪的，一直咳嗽。然后昨天我在拍影片的时候，他还吐水，哎，那他到底是怎么啦？好，我看看。你话，让我看看。快点，伯伯，医生叫你给他看看，快给他看看，快点给他看看。过去，趴下，摸不出来，你们等一下就照个 X 光片好了。乖哦，别动哦。保定，保定。来拍照喽。医生，伯伯到底怎么了？
我跟你讲哦，你看它这个 X 光片哈、看它这边哦，有一个异物哦，这可能有点严重。你说是那个白白的那个吗？对啊，这可能有点严重哦，我可能需要照一个 CT 来看一下。那你觉得它发生什么事了？它这边可能有点阻塞到它的食道哦，你说它有吃那个啃鸡鸡，可能是因为这个梗到了。哦，梗到了，那这样很严重。那你赶快带它去拍好不好？拜托你了，你要救活他，我不想再养别的狗了。1 minute 37 seconds later。伯伯，来骑马喽！伯伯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呢？让我们来看看吧。从这张 X 光可以看到，食道内充满了气体，并扩张得很严重，而且在第七到第九肋间的食道内有一块阻塞性很高的物质，这块东西就是造成伯伯不舒服的原因。再来看看心脏。它的高度大概1/3个胸腔，宽度为3个肋间，比正常的心脏略宽一点。其他像是后腔静脉、肺脏、横膈均很正常。胃的内部有一点胀气，还算可以。由此可大致确定伯伯是因食道阻塞而引起不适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些 CT 影像，目的是为了确定异物的确切位置，如此一来医生才能精确的下刀。第一段 CT 影片，我们可以从这段影像看出，食道从第六位颈椎开始，内部就充满了大量气体，变得比气管还要粗。到了第八位胸椎后，食道中出现了一个阻塞性极高的东西。抵达横膈后，可看出胃内有大量气体，且幽门部中还有一块小骨头。接着我们以 3D MPR 定位出异物的确切位置。首先以背侧切面观察，从背侧向腹侧前进时，可以看到胃内有大量气体，异物卡在食道的末端，且整条食道都充满了气体。再来从矢状切面来看，可以看到异物卡在七到九胸椎部的食道，且胃内有大量的气体。最后再定位出胃中小骨头的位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黄美的时间。今天呢，因为伯伯去住院了，伯伯去住院，然后我还蛮想了解伯伯现在到底发生什么事，然后还有后续要干嘛。所以呢，我找了两位我的好朋友 YouTuber。这两位呢都有医学背景哦。那我现在问他们，就是关于伯伯一些问题。首先跟你们介绍屁孩哥哥，那再来这个是淡定姐姐，他们俩都很厉害，很厉害。那首先我想问一下，那屁孩哥哥，就是请问伯伯现在这个食道异物堵塞，他是怎么样？会发生什么事？他会不会死掉？食道哽咽的临床症状呢，还有厌食、反流、干呕，还有不想吃东西这些。好，食道异物梗塞呢，还有5种基本诊断的方法，
第一种呢就是触诊，用错触诊是不是就是那天医生那个跟伯伯说给我看看那个、啊？你说那天医生这样帮他触诊吗？对啊对啊对啊，这样吗？触诊吗？有这么大力吗？这是触诊吗？就是触诊，用手摸一下骨头位在哪、哦。然后如果摸不到的话呢，还有第二种方法就是内视镜，他从嘴巴放一根管子进去，然后管子前端有那个录影机，然后就可以录一下里面食道到胃部的情况如何、啊。那不是很难过吗？没关系，忍一下就好了，就这样塞、啊、塞塞塞进去就好了。塞进去，没错。然后内视镜，笑屁完美。然后第三个看食道异物梗塞的方法呢，就是用 X 光，就是用放射线照。第四种就是 CT 断层扫描。有有有，它有照。第四号这种 CT 呢，它就是基本上就是立体的 X 光啊，立体的。它扫描出来的影像就会有 3D 的成像，然后你就可以从各个角度去看，就会就是一种比较功能比较多的 X 光，可是重点就是它很贵。嗯，王美是不是听说就破产？可是价钱好几倍。对对对。好，然后最后一种呢，就是 X 光跟 CT 的加强版，就是喝下那个显影剂，让组织间的对比更明显。就是这样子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哦。嗯，那好，那我们现在请淡定姐姐帮我们讲一下伯伯他的手术到底是要怎么开，我真的很担心他。淡定姐姐可以帮我们说一下吗？就是我们在术前的时候会先对他的颈部先触诊，然后第二个就会对伯伯进行胸腔右侧的躺照，照 X 光，然后就可以看到他食道内有很多气体，在横膈前的胃入口处有一个不规则高阻塞性团块，就是他吃掉的那一块骨头，然后另外在胃可以看到三角形高阻塞性的团块，然后就诊断这是这只狗食道及胃的异物，其余脏器就没有其他异常。然后第三，我们就进行诱导麻醉，是麻醉吗？是从静脉施打麻醉剂，还有镇静催眠的效果。然后会有轻微的副作用。啊，有副作用。这样对伯伯身体不好，没事。并进行插管，用气体麻醉剂及吸入性的麻醉剂，懂吗？大概知道，感觉很可怕。然后它可以维持全身麻醉，并给予氧气。然后还会装置多功能生理监视器来监测伯伯的体温、呼吸、心跳、血压，还有血氧浓度。一定要装好，不然等下伯伯死掉，没人知道，知道吗？我会跟医生讲。我们是你 YouTube 好友，不许。知道。可以吗？可以。那手术之后，我们会让伯伯维持进食进水。还有会戴上伊丽莎白颈圈。伊丽莎白颈圈是伊丽莎白女皇的项圈吗？不是。那是那个羞耻项圈吗？不是。是为了防止她舔伤口，并在住院期间会每天早晚于创口涂抹优点软膏护理，并持续给予乳酸林格西，还有额外给予止痛药物作为静脉输液。那。通常医生建议是你应该要给伯伯良好的饮食习惯，然后不要再喂他有骨头等大的硬物的东西。我不会再喂他吃肯基基了，真的。我下次喂他吃麦当当。还有一点就是，如果伯伯活动范围中有小碎石，还有其他可能被他吞入的物品的时候，您就应该要提高警觉。我都很警觉啊，就是他自己爱乱吃，吃什么肯基基，我就叫他不要吃了，他还把头塞进去，我回来一定要好好教训他，不行，我太爱他，不能教训他。那今天的完美时间就结束咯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就这样咯，拜拜，下次再见咯。 So many months later.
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网美时间。我有一件好消息要跟大家宣布，就是我的伯伯，他终于康复了。你知道吗？网美这两个月真的是心力交瘁，多可怜，每天吃不饱饭，睡不饱觉。网美三分之二的肝，因为伯伯的住院费，所以卖掉了。那一个肾，又肾。那一颗幼肾卖了15万，15万只够伯伯照一次 CT 还可以一次刀。可是伯伯他健康了，我最高兴。伯伯，我以后不要再生病。今天的无桌时间到这里结束，我要好好的去爱伯伯了。再见，记得按赞加分享。